老鼠。舒克，你竟然是只老鼠。我是老鼠。狡猾的老鼠竟然把尾巴藏起来骗人。我是老鼠，可我不是小偷。你们老鼠现在不光偷东西还杀人。警察叔叔，舒克不是小偷，他还帮我找到爸妈，一定是弄错了。警官，孩子小不懂事，别乱说话。他是老鼠，老鼠天生就会偷东西。对，老鼠都一样，肯定是小偷。舒克，你虽然帮助过我们，但是你偷东西就不对了。舒克，你这个小偷，原来一开始就在骗我们。等等，听我解释。可恶的小偷！